咱全台湾有13万个人无银行的口座，为着要互民众量早领到纾困补助金，中央政府已经提早安排，请邮局先寄8万外份的汇票出去，然后互民众去邮局领现金。不过，台湾邮政产业工会表示，中华邮政已经有12个人确诊，中央宣布要甲因列入去大城市疫苗对象。 对6月初四开始，民众只要摕到急单纾困金的汇票来邮局，就通领现金。因为即马伫咧邮局外口也已经设立排队的等候区，动线拢已经规划好势。入来到邮局爱先绑体温扫 QR code， 而且用 BI 的这个酒精来消毒手。即阵邮局也已经加派卡手要来扫讨即届领纾困金的民众。 那来勤的人全面应战，走外勤的邮便书，初四即天也足无闲，因为即天爱甲头一批8万外份的汇票限时挂号拢寄好了。这个是政府交代邮政的一项任务啊，我们邮政群里人员也会尽全力来完成这个使命啊，也可以跟邮局联络。 避开人最多的时候，大家做到分流。有新闻给那个卫务部，把我们的中华邮政的窗口跟外勤列为施打疫苗的优先对象。问题是他否决掉了。疫情还未退，即阵中华邮政已经有12个人确诊，也若全台湾拜六有营业的邮局，干达281间，若有急用的民众，拢客做伙来领钱，恐惊有群聚风险。 工会希望比较金融机构拜六拢停困，若邮局是提醒民众汇票3年内拢会当换，要领的时先甲汇票后壁的个人资料写好势，再身份证甲印仔缩短点伫咧邮局的时间。记者阿敏金林玉凯台北报道。